田夏老师，昨天涨停，今天又涨停耶，大家想了解吗？当然咯，看节目咯。欢迎投资朋友来到股市甜心的节目，我是平花。节目当中为你邀请到的是长辈股的代言人刘云熙刘副总刘老师，甜心老师好，平花好，全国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华冠投顾股市甜心严熙老师哦。今天来到八月十六号小周末星期三，昨天我们的长辈股华晨亮灯涨停板，今天轮到了谁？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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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轮到了我们的永德。广基亮灯涨停板，长辈股代言人给您的股票就是不一样。怎么说呢？不管是操作也好，看盘也好，老师说看盘是基本功哦，连盘要整理要横向都已经预先提醒大家了，甚至这个盘哦，淡薄啊操扑比啊，股票就已经不等人咯，直接飙涨停，直接涨不停。来，所有的操作都是直接公开，实在说实在做，长辈股代言人给大家的股票就是飙翻天赚翻天。恭喜我们的会员好朋友撸探撸贼老师，你不只是暗示了，你直接明示、啊、对啊，你直接明示，而且还大拉拉写在我们的标题上面呢、欸啊。是啊是啊，不遮不掩，不遮啊，我最近的操作我一直以来都是这样啊，就怕大家赚太少买错股票啦、欸、我真的很怕你赚太少，而且我一直提醒你，这个时间点刚刚好就是开始要慢慢准备那个大选的行情，来短时间后两个礼拜是台股回落破千点，千点那回落千点的时候，我说后你要已经这个盘走到多重利空淬炼的迹象了，但是呢从昨天开始稍微不一样了，利多，所以是不是我礼拜一就跟你说有一点操不比啊，乌啦，我都是事先讲哦，所以我说我的节目真的要认真，一定要每天听。好，到昨天开始有一些消息就不一样了，为什么？因为 NVIDIA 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开始告诉你，我要加入 AI 的竞赛，是的，全球的 AI 竞赛，我要买 NVIDIA 的晶片，哦，这就不一样，这个我等一下再来细聊。好的，那今天你看到吼，你可以看到当盘有操扑比，我就提醒你了，对不对？在这个位置我就提醒你。是的，然后呢，到了昨天，我们的华晨先冲出去了。有华晨，就是老朋友，记得了吧？啊、长辈股、啊，今年的十九只长辈股里面的其中一档，昨天亮灯，今天哎，马碎当当啊！哎呀、啊，当当啊，碎啦！有没有？有没有？越赚越多？有没有？啦，赚的长长久久，这就是我觉得吼，大家要认真思考的一个地方。因为很多人来股市里面啊，当冲，我觉得只要你能赚钱，任何操作都好。是，但是谁能像我们这样长长久久，然后股价是翻倍再翻倍，这才是要学的吧？啊、当然啦，对不对？所以为什么平花常讲？听妍希的节目齁，那个蓝山都很好赚。真的耶，随便听随便赚耶，2%、3%、2%、3%随便赚。那送你，那都送你。好，再来哦，我昨天是不是讲了齁，除了我们华晨以外，来一档一档的6170，这个做 Q 配的。嘿那。这知道齁，知道啊，这个它不是 Line Pay， 它是 Q 配。Q 配哦。今天也创新高耶。我的妈妈咪呀、啊。啊是不是齁，大赚小赚都能赚。都能赚呢、啊。有没有看到？有，你只要跟大盘的 K 线做比较，我认为你就很清楚明了了。乌啦，有没有看到？乌啦，大盘往下走，对，统证往北走，哎、欸，往北走，一路向北。汇款业务知道哈、哦，今天创高，再来有一档哦，4933有辉，今天是不是马术一档档？档档啊睡哟、哦！哇，妍希老师，你说那个星光集团股哈、哦，嗯，不要忘记哈、哦，再来有辉就是跟星光集团有关系哦。还有什么嘞？我说接下来 iPhone 要开卖哦，神送要开卖，所有的新机下半年都要开卖哦，他就是做。薄膜的、跟手机这些面板这些都是有相关连的，好，所以其实为什么股价会强，是一定是有迹可循，当然啦。好，再来有辉金给那里嘛，碎当当当当那碎智峰是不是我都讲了？不啦，马西碎呀，有对不对？这叫什么？消费型电子的库存已经接近尾声了。我在去年底，我领先全市场。提醒各位2023你要避开消费型电子，没错，我在这段时间我提醒你，
今年的消费型电子已经闷八个月了，对，闷已经看衰很久了，是的，不要再看看衰它，讲实在话，结果有没有看到消费型电子的库存即将调整到尾声，即将谷底翻扬，我等一下一档一档告诉你。好的，来，所以资丰到目前嘛，水当当，当当那水，会员都知道，我不是现在给的哦。嘿那，我不是现在给的哦，七月底就给你哦。再来三五六七，那个益昌是的，今那里嘛是水当当，当当那水，有没有？这都是我近期上课的哦，有的都有给大家的、哦。好，那再来也是。你说后那个暴力绝对是等来 的, 等来的这个盘最近震荡开始有操扑比，结果一有操扑比你的股票一档接一档的喷出去，那今天那个永德永德亮灯涨停板，再次恭喜啊，哎呦老朋友呢，记不记得我说永德是什么、连接器，是的，各位节目真的认真听，我在做机壳那个三 C 外表化妆师的时候我就讲了 AI 机壳跟机壳对接是需要什么连接器，永德就是做这个的哦、然后呢网通它也能赚、网通它也能赚，是啊，我跟你讲很多操扑比你一定要闻出来、为什么网通十 G 以上高速产品要提高哦、产品结构调整是不是它要把高毛利的高营收的这一块的产品出货提高、好，那我们常讲哦，为什么 AI 现在这么夯哦，因为 AI 的伺服器跟一般的伺服器价差就10到15倍之间、那再看到这里连接器 AI 的伺服器跟AI 的连接器跟一般的连接器价钱有没有差、有啊，当然有啊，绝对有差、一定的哦，比传统单价高出2到3倍啊，是的，那高出二三倍的话毛利率，我明明同样时间生产、不一样的东西、但是我毛利率是不是 就翻倍了 就提升了，好来、所以今天3689的永德亮灯涨停板，妍希老师这档你四字头就给我了，是啊，哎，现在已经逼近七字头了耶，哎，怎么不理他不理他，尤其盘最近拉回1000点，对啊，千年行情怎么不理他，他慢慢就要快要50%了，得被狗侠呢，哇、舒服啦，长辈股给你的股票就是跟别人不一样，各位可以回去我节目听，我四字头就给各位，有的，而且我不想理他，我说他是里面涨很慢的不好意思啊，涨很慢啊，可是有时候这叫什么这叫什么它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动作，真的要涨的股票在盘势震荡的时候它会有那种就是以拖带跌的走势，来我们的高竹强广积粮缓称王，老师你这张字卡就已经剧透给大家是他了耶，再次恭喜会员啊，撸碳撸贼啦，我记得这个这个老朋友齁，对啊，一看就知道我好像前几天的节目才提醒你嘛，有我前几天我的说法是说齁这个盘齁一直在震齁啊，当这个时候齁你要怎么操作就是要高筑墙广积粮缓称王，那很多人可能不了解这什么意思，对，来明朝朱元璋他要称王的时候他的宰相刘伯温就建议他说现在后兵荒马乱我们可以先等等再称王，我们应该以民生为大计为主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应该后先把城墙筑高一点筑坚固一点，最重要是那个军粮一定要有，不然要打怎么打下去，没有粮项羽就是实在没有粮啊就是这样，无汤无汤啊加啦，对哦，嘿的，好，所以是不是要储备？就像同样一样，你看到妍希在这段时间大盘回落1000点，练功夫啊，谁带你练功夫？只有天心老师。而且练功夫的时候，我还一档一档的跟你介绍产业面、基本面、筹码面，我要你面面俱到。好，所以今天我们的广积粮亮灯涨停板，开心啦！来，我们把广积粮再记忆出来一点，好啊，为什么要这样讲嘞？来，广积粮跟美国宽频基建有没有关系？当然有关系。广积粮就是 IPC 大厂，我们俗称的工业电脑。妍希老师，你前阵子的节目一直跟我提醒，工业电脑就是在for消费型电子，消费型电子已经闷八个月了，不要再看差它了。所以我所有的
操作，对，都是事先标股都在脑袋的，有的。所以你看到，我要提醒你哦，拜登是撒 1.3 兆，这个是有钱出去，有产业的商业活动，是的，会有营收回灌。嗯，然后现在美国跟中国用打的这样子，是啊，贸易战打成这样，你看不顺眼我，我看不顺眼你、啊。网通一定是肥到谁？我们台湾哦，啊、对呀、啊，网通一定是肥到台湾的单哦、啊，我们就是捡到枪了嘛。对，再来看下一张、哦，好，那你就可以看到吼，广基这一块吼、嗯，我去年我记得我在做广基的时候，大家应该记得，去年我好像也是大概这个时候做，嗯哼，我去年大概这个时候做，我买广基大概四字头，是那一波不要九字头，呵呵，那不要九字头以后是不是到今年初了？嗯、所以我之前前面的节目是不是一直说，老师很多人来问，老师工业电脑你广基很会做 啊， 啊，你还要做谁？是啊，那我是不是说我可不可以好爱好爱好爱妍希老师的讯息？所以最近工业电脑我是不是？爱讯带你转过来，记不记得爱讯？有，当然记得啦、啊。转的慢，嗯，好。但是呢，现在是不是广基是的帮你转过来？乌啦，这张是去年我们赚80%，有的。结果呢，妍希老师今年一直来有人来问，一直有来问 啊。我现在告诉你，广基我前面已经预告了、嗯，有先预告给大家了。会员想要知道那个天高老远、皇帝远的目标价吗？去去。已经听我讲了好的我教了好的所以这里我要提醒大家这个行情吼暴利就是等来 的即便回落1000点、嗯、我还是坐在这个位置、嗯、是的帮你趋吉避凶所以我这里再提醒一下假设你这几天心法还没有索取的吼记得妍希老师的 LINE A 加进来、嗯、吼就会有专属的吼服务人员吼找你自己的专属服务人员索取就可以了、嗯、心法拿到手让你获利自然有当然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呢我们现阶段要迎接接下来大好时机老师说年底这个好行情一定要现在赶快赶紧来做卡位布局咯财富重分配甚至呢你想要赚到盆满钵满就要靠这一波了所以亲爱的朋友喜欢甜心的操作吗想要拥有甜心的操作吗赶紧跟上脚步咯广时间留给大家打电话咯欢迎您回到股市甜心的节目心法赶快拿到手哦手边还没有心法的好朋友们操作心法务必把它带回去免费让你拥有说到甜心的操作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在今年度给大家满满的获利截至目前为止19档的长辈股的老天儿啊老师你不仅给大家满满的获利赚到盆满钵满盘什么时候要整甚至呢哎，盘什么时候有超不比你要预备备的同时都直接奉上给大家，对啊，甚至呢，哎，标的物也帮大家点出来，明讲就怕大家买错，赚太少，赚不过瘾，想赚更多。来来来，这里吼，铁粉都站出来，站出来，我觉得我的铁粉真的很棒。非常铁粉很久了，真的。我前几天放这张字卡在节目，哎，我好像用讲的，嗯，铁粉说，老师，你是不是要做广基？做广基？欸、大家的 敏感度很强哎、欸，所以你看我们的 YT 频道要不要来订阅？对啊，来 Line 的生活圈一定要来做加入，Line 一定要加入。另外还有抖音哦，抖音也可以来看一下，抖音是我生活日常啦，真的、哦、有兴趣的再去看，随时帮老师给他加起来，不然老师都没有打扮啊不打扮也很美，哦、谢谢，真的，谢谢。好，我们讲回来吼，广基良这一个公司吼、哦，这里产业大家还是要了解。啊、我说 IPC 嘛，嗯、其实广基它就是 IPC 的大厂、嗯，但是呢，各位你看到了吼，它跟炎阳是互相转投资，嗯、炎阳又跟华硕转投资、嗯，所以换句话说，广基良是华硕大华硕下的子公司、嗯、有没有很清楚、哦、有所以这些像炎阳像华硕有拉货广基会谁、嗯、会谁说会就是广基呀、啊、然后呢再来哦你可以看到美系网通这里出货要放大、嗯、出货要放大这个就是提醒你了拜登的 1.3 兆的基建、哦、了解基建嗯好所以这个你要知道现在你看广基良、嗯、吼我告诉你你会说老师你这样子吼广基良我不管数字我也看不出来啦、欸、对 哦然后来消息新闻又没有在讲 啊都在讲 AI 啊, 啊对不对我告诉你它还有很猛的基本面这里还不要讲、哦、我还不要讲还不告诉你我还不要讲因为我要有一个重点是说、嗯、我今天会下一个决策会下一个动作、嗯、绝对不是一天两天当然不是啊
绝对不是、嗯、好，那广基在这个位阶、嗯，好，那你有没有感觉，如果你是铁粉，你应该知道我去年什么时候做广基，去年大概好像也是这个时间点，时间点看一下、哎、时间点哦，去年的九月份哦，所以我说朋友就是老的好，对呀、啊、真的、哦、粉丝也要越来越老，是我老就我好了啦粉丝也要越来越有缘哦，跟得长长久久，一定要的啦，好，所以你看哦去年是我大概这个时候做广基，然后当时也是买在四字头左右，然后一波飙出八十个百分点。去年我没有把它做成长辈股啦，但也有一点遗憾，但也很快的啦，有一点今年我不知道哦，不要说我说什么，我不知道哦。今年我不知道哦，只是我要讲一个重点、嗯、我去年做它我就可以赚八十个百分点，是啊，换句话说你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妍希是不是锁定这家公司，锁定很久了，有盯着它很久了，这就是我说你一定要多看我财经吸引力，一定要多看我稀奇古怪、嗯、没错，我产业下的功夫，我希望你可以、看到心里老师的用心，我希望你可以了解，我希望让你大赚的用心，没错，而且我也不想要让你后广基涨停而已就赚一点， 嗯，我不希望啊，对呀，我希望要赚的就是一个波段，对嘛，对对，那我也不知道他之后要到哪里只是我先跟你讲我去年这个时候赚80个百分点，现在我告诉你他第三季就是最差你去看营收，哎呦怎么这么差、啊、会不会最坏的情况，我不想讲、随时准时收看我们的节目，所以我这里吼还是提醒大家，台积电会好吼、嗯、台股一定会好，你现在看到台积电的法说，就像诚如我前几天的节目一直在告诉你、嗯，重点、嗯、你要知道它最强最高阶的是跟流台湾，也就是二奈米是跟流台湾，那、啊、你现在只是要去抓去追那个二奈米到底建厂时间、那個、有重复一次哦，二奈、嗯、米的建厂时间，在建厂时间、嗯、建厂进度很多的机械设备就要拉了，所以为什么台积电的设备股是最近也有在动了、嗯、这些都是我在观察的细节，没错、嗯、好，虽然节目时间没有这么 长，但是我要告诉你，我就是因为观察这些细节、嗯、我可以环环相扣，当环环相扣之后我才有办法帮你找出波段的标股、嗯、是的，对不对、嗯、我知道啊，大家不想要赚一块，不想要赚两块、啊、在这样的盘势每个人都希望，哎，我可不可以后现在开始预备备后、啊、到大选的时候后、欸、有三档啊，有五档啊，长辈股啊、嗯、对不对，是啊，当然当然所以后在这里边还是期许大家啦，后时间点绝对要跟上，是的，也祝所有的粉丝好朋友们越赚越多咯， YT 频道的好朋友明天见咯，拜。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华冠投顾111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